感染甲流后咳嗽反反复复，止咳药、消炎药吃了一堆也不见好，甚至去医院拍了胸片，做了胸部 CT， 结果也没有发现问题。如果你也是这种情况，先别着急花钱买药了，建议你去做一个检查，便宜又准确。今天呢，我老婆给大家分享一下，家人们点赞欢迎。家人们大家好，如果你的咳嗽有以下的3个特点，那就要注意了。第一，咳嗽拖得比较久，往往持续好几周，甚至超过2个月。第二，干咳为主，基本上没有痰，或者是只有少量的白痰。第三，也是最关键的，气道敏感，一旦遇到冷空气、油烟、香水味，或者是情绪一激动，咳嗽呢就会加剧。出现这几个特征呢，很可能不是感冒或者是流感后咳嗽，而是咳嗽变异性哮喘。但是很多患者拍 CT 没事，是因为炎症不在肺泡，而是在气道黏膜上。这是一种过敏性炎症，普通的消炎药、抗生素对它是无效的。想要确诊，可以做一个支气管激发实验，这个检查大概200-300块钱，是诊断咳嗽变异性哮喘的金标准。如果结果显示为阳性，说明你的气道存在高反应性，那确诊之后治疗的思路就完全变了。既然是哮喘性质的咳嗽，核心就不再是止咳，而是抗炎了。临床上首选的治疗方案通常是吸入糖皮质激素，比如布地赖德，优先选择气无剂型吸入给药，药物直接作用于气道黏膜，能快速的减轻局部的过敏性炎症，降低气道的高反应性，从而帮助患者缓解咳嗽、胸闷等等症状。另外还需要提醒一下大家，除了用药早晚出门一定要记得戴口罩，既可以保湿又可以保暖，别让冷风直冲你的嗓子眼。治疗期间冰的、辣的、海鲜这些容易诱发过敏的食物可以先停一停，要多喝温水。在室内还可以适当的开加湿器，保持空气湿度在50%左右。太干的环境更容易咳嗽。明白了吗？点赞，家人们。